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又出售了3台空调，新空调。这次在25楼安装，马上我们来带大家看一下。现在胡师傅在按电梯，我们马上要上25楼，不知道好不好安装。3台，3个房间，这边一个。这边一个，开始动手。这是25楼，所以我们今天又叫大哥来帮忙了，安全为主。现在开始接内机。新空调它有2个方向可以走，左边有口，右边也有口。这个看你的房子的走向。如果你的房间需要从这边走的话，那就是顺轴管，就是左边出口。如果你的房间是右边出的话，那就是这边就是反轴管，有2个，还有一个就是可以背后轴管，3个地方。我们需要从这边剪一个口子。大家在装潢的时候一定要避开这些误区哦，这个插座和这个孔尽量不要挨得太近，要么一上一下，要么就是离远一点。你看它这个本来可以背后轴管空调很漂亮的，但是由于它这个插座在这里，背后轴管走不了，所以只能这样歪着装了。像这台空调，它明明可以打个斜洞直接出去，知道吧？直接打个斜洞出去，这样最美观了。你这样的话，它有阳台的房间，你这样的话管子它就只能从阳台走，要不然没办法。或者直接打一个斜洞是最完美的，就是你从那个角落里打一个斜洞出去，这样的话家里很美观。这台空调的洞打的也比较应该靠墙一点，这样就比较美观。这样的话到时候这个管子裸露在外面的就比较弯曲。周师傅在聚精会神，在25楼上面装空调，2根保险绳。安全第一，4根保险绳，安全第一。25楼啊，牛逼 class！ 这一台空调要打一个斜洞，所以现在请打孔师傅来打个孔，打个斜的直接出去。空调已经全部装好，3台、2台、3台，现在正在做检查工作。3台空调我们已经全部安装好了。大家在安装空调的时候，如果你要准备打洞的话，一定要洞要打得漂亮一点，要不然你那个管子到时候家里比较丑，看起来不美观。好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帮我点个关注。有问题的话留下你的评论，有时间我们都会回复大家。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